终于动手了，中方14艘舰船包围菲律宾的舰队。同一时间，外交部长王毅踏上出国专机。中国坚决捍卫国家领土完整的行动，再次展示了其坚定的意志和不可动摇的立场。在这个关键的时刻，中国展现了自己作为一个大国的决心和实力。14艘舰船的威力和规模，不仅让菲律宾舰队感到无比压力，也向世界展示了中国在海上事务中的决心。这次行动传递了一个明确的信息：任何威胁中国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的行为都将受到坚决回击。与此同时，外交部长王毅也在紧要的时刻展现出了中国外交的果断和坚定。他迅速踏上出国专机，向国际社会传递了一个强有力的信息：中国将维护自己的利益，并且不会在任何时候退缩。这次行动和外交部长的行程安排都向世界传递了一个重要的信号：中国的行动不仅限于言辞，更注重实际行动。中国不仅在海上保卫自己的领土权益，同时也在国际舞台上展示了自己作为一个负责任大国的形象。无论面临什么样的挑战，中国都将敢于直面，并且以坚定果断的行动予以回应。这是一个新时代中国的态度和决心，也是中国在维护自身利益和维护国际秩序中扮演的重要角色。中国将继续以其坚定的立场和稳定的行动，为维护地区和平与稳定做出贡献。